大家好，我叫胡龙华，我是今年秋天中文700的老师，很高兴大家对中文700这门课感兴趣。我希望大家听完我这几分钟的课程介绍以后，能对我们上课的方式和内容有些了解，也比较清楚这门课适合不适合你自己秋天来上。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布朗大学所有的中文课都在网上进行，中文700也不例外。好，我现在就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这门课。首先，我们使用的教材是由普林斯顿大学出版的《无所不谈》，英文是 Anything Goes。大家开始上课以后，很快就会发现，我们这门课虽然只用这一本教材，但是我们讨论的题材包罗万象，的确称得上无所不谈。如果有同学不知道无所不谈是什么意思，那我很快给大家解释一下。无所不 verb 是一个很有用的结构，比方说，如果有一个人什么都知道，我们就可以说他无所不知。而我们分分秒秒都不能没有的空气呢，就可以说是无所不在。好，我这里借着我给大家解释了"无所不谈"这个词的用法来做例子，跟大家说说我们这门课上课的几个特点。首先，我们上课的时候会讲解每一课比较重要的生词和用法，这当然还包括成语，难度比较大的词汇和语法结构等等。我们上的每一个，同学们都得精读，也就是 intensive reading。课文都不长，生词表也很齐全，所以我希望同学们能看得懂每一行、每一个字，彻彻底底了解每一篇课文在说什么。这是这门课最低的要求。我也会不定期的给大家看一篇文章，请大家利用合适的应用程式，也就是 APP、App，来帮自己理解这些文章。这个时候，大家就可以做略读，也就是 skimming 了。除了阅读以外，我们这门课最重要的目的是提高大家的听力和口语能力。上课的时候，我们会用许多时间来讨论跟课文相关的话题。除此以外，我们也经常会讨论一些时事，比方说11月的美国总统大选等等。这些讨论有的时候是请大家进 breakout room 去和同学们讨论，有的时候是大家一起讨论。好，我谈了听、说、读。至于写字这个部分，这门课我们不要求大家用手写作业。是不是听了松了一口气？我们用打的，不过希望大家能在打字的时候要把字看清楚，一定要挑出正确的词语。要不然，我和班上同学在读你们写的东西的时候会比较吃力。好，我总结一下，我们用的课本是《无所不谈》，普林斯顿大学出版的。我们这门课要求的是听说读打。最后呢，为了让大家练习这四个方面的技能，我会尝试使用一些以前没有使用过的App。那么电脑方面很行的同学，我们要是出现什么状况，希望你们能拔刀相助。电脑方面不太行的同学们呢，我们这个学期一起来学习和摸索。也许课上完了，我们都会变成科技高手啦。好，我就简单的介绍到这了，希望9月能在 Zoom 上面见到大家。如果有任何问题，请大家用电子邮件和我联系。再见。